就有满眼的灯光在等待。我喜欢起床就看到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上床就为了家人和自己的理想和利益，我喜欢一家人心朝着同一个方向眺望。我喜欢马上走上一次分析，我是那生气时就想到你们永远忘你多么伟大，我喜欢日记时为你把美好记忆带回家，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有心才会珍惜，隔壁人满天乌云遮住眼睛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能同行能与人同当，要相知相守换地久天长。我喜欢你回家就把乱糟糟的心情都忘掉，我喜欢你起床就带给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你出门就为了哥俩和世界的美好打拼，我喜欢家人梦朝着同一个方向壮大，我当别人快乐时好像是自己活得幸福一样，当别人受伤时我愿意敞开最真的怀抱，当别人生气时告诉他就算观念都不必激动，当别人需要时我一定全心上司帮助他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有心才会珍惜，和你人满天乌云遮住眼睛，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该同行有难不能容忍有相知相守天长，祝祝你用心一直最有默契，请你相信这份感情值得感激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永远才能相聚有心才会珍惜，何必让满天乌云遮住眼睛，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该同享有难必然同当，用相知相守换地久天长，我喜你回家就有暖阳的灯光在等待，我喜欢起床就看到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就为了家人和自己的理想和利益，我喜欢一家人心朝着同一个方向眺望，我喜欢马上走上一次分析，我是他生气时就想到你们永远忘你多么伟大，我喜欢日记时为你把美好记忆带回家，我们
人，相亲相爱。今天老黑要必须得喝好啊！好，老黑来了，老弟，就这也是我弟妹，这都，这干啥呀？怎么的？家早上没吃饭呢？不喝了，见见底儿，不就这啥来来来，干一个！不是，这样能干下去吗？新年快乐，家人。新年快乐！等大姐说两句，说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到来，这也是我兄弟媳妇，那也是我兄弟媳妇，这也是我兄弟媳妇。那我都兄弟媳妇。这个是我那个弟妹的闺蜜，然后我弟的好哥们儿，统称都是我兄弟媳妇。然后今天就是装一回东道主吧，非常感谢，这话说，感谢大家的到来。我也是19年了，2004到2023，19年了，第一次回我妈家过年。非常高兴，那个欢迎大家的到来。2003，祝你，祝我，祝我们，好的，发大财。好，来，干杯！鼓掌，鼓掌，拍拍你的。哎，先得喝。一二三，快快快！来，来。来，吃好喝好，知道气氛。完了，他就厉害啊！老弟，今儿你把这酒喝了，祝你财多、福多、运气多啊！喝了，来，倒满。为了这点酒你得喝的。好了，没了，行行。来，行行。老弟儿，老弟儿，今天到你家了，今天，完了你张罗这场吧。完了，就是家人的吧，那里。哎，非常感谢大家到我家来，祝咱们今2023年突飞猛进，兔年暴富。祝这帮美女越来越年轻，越来越漂亮。你祝我兔年暴富就行。干，干，干。喝呀，你们老哥几个啊？这小哥，小哥几个？都端起来。我喝点饮料啊。别老端，端点。挺累的他。干杯！新年快乐。老爷，你组织，你组织军。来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！今天高兴，最高兴的日子啊！哎，因为的话，朋友、亲戚、朋友都多，都来给我三姐和三姐夫拜年来了啊！祝大家高兴高兴！哎，高兴！哎，好。你喝奶喝饮料骂甜，哎，抠的。这个我们骂甜。老弟，跟你大嫂，这大嫂，那是我的弟妹，那是。对啊。你们多喝点。刚才不说了吗？大哥大嫂一个都不能少，来，大哥大嫂，来，喝，来，来喝，举杯。大哥大嫂今天必须喝倒，来，来，祝愿我们好就行，祝愿，来，祝愿我们越来越好。好，哎，干杯，谁喝倒就好。愿咱俩今天越来越瘦吧，啊，咱俩减减肥吧。你不减，瞅你喝这样吧。咋喝这样儿？暴瘦！哎呀妈！你说那有个，你说那个淀粉碗为啥给你？家装的，哎呀，有寓意的啊！我祝愿你2023过弟妹，一表四亲，啊，年年户户。还这么爱啊？来，干杯！干杯！还给我下，没喝多。咱们咋说的干啥呀？来，大姐夫吧，接我老丈人酒。今天就是很长时间没回家里过年了，今天是头一次。大姐刚才说了，19年，就是我们19年没回到家里了。就是有时候很想父母，但是有时候有些原因吧，因为工作，因为生活，就是谁有家，但是没有机会。但是今天过年，我老丈人给我的机会，就我和我弟妹给我的机会，让我能跟家人在一起团聚，我感觉很高兴。就是咱们说到一个家里吃好吃赖是其次，家里的团聚就是这种亲情，是永远用任何东西都割舍不了、换不来的东西。就希望以后吧，咱们小你们小哥们之间的你们小哥们之间的感情越处越好。就是了，对吧？来吧，共同祝愿大家吧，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。咱一起说新年快乐。对对对，一二三，新年快乐。弟弟啊，嗯，有年就跟咱家过年这个事儿啊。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年了，有钱过年了，小大姐她爱赚钱啦，姐姐姐夫拿手啦，奶奶爷爷不。这剩俩字咋的？来，过年。